陈大哥，怎么了？胃痛。胃痛啊？那你先休息一下，我扶你出去。走。老陈呢？哎，老板，老陈他今天人不舒服，他回家了。这里的活我帮他做完了。今天是老弱病残一天，搞什么都不知道。喏、哦，今天工钱。安排你的，安排老陈的。老陈的活我今天已经给他干完了，为什么少给他了？是你干的，又不是老陈干的。正道的光，先介绍老陈的钱，一分钟的少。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黑暗的地方。下次注意点啊！全部都照亮了，看大时光，像男儿的胸膛，有无穷的力量，如此的坚强。谁爱谁恨谁怕，结局冻裂崩塌，何必暴晒才融化。现在这个造型应该让你有安全感了吧。
放弃한 길이 길었죠 여자